今天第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我们是在朋友聚会上认识，第一眼见到她，我对她有一种与其他女孩不一样的感觉，是一种能让我安稳下来的感觉。从那一刻起，我就想安定下来。我承认我的过去对待感情不是很认真，现在我就想让她知道我是真心的，但是她现在对我各种不信任，我是真的很想和她有个未来。 他为什么看不见我的真心呢？他过去是一个特别花心、特别不定性的人，对于极度缺乏安全感的我来说，有时面对他以前的恋爱经历和对过往拖泥带水的处理态度，我真的会有一些怀疑。他口口声声说真的很爱我，但我真的感觉不到，到底是我太敏感，他再次受到伤害，还是他并没有那么爱我呢？ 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黄先生，37岁，来自辽宁，个体；女嘉宾刘女士，27岁，同样来自辽宁，是一名护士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！小刘说自己是缺安全感的人，是吧？是。啊，你自己承认曾经花心啊？ 现在定性了哈，定下来了啊，定下来了。但是你怀疑对吗？对啊，看到了一些什么让你怀疑呢？首先是因为他就是过去的感情经历实在是太多，我们两个在一起的这段时间，然后每隔一段时间都会有他不同的前女友，然后联系他。哦，我就会很没有安全感。是他联系他们，还是他们联系他？以前的前女友联系他。哦。 干嘛呢？联系，就是因为别人也不知道我有对象，然后之前的女友就会给我打电话问你现在怎么样啊，有没有对象啊，什么就是这些。那你现在跟他谈了多久了？快半年了。快半年了啊，定下来了吧？我感觉我定下来了啊，有昭告天下嘛，说我有女朋友了。嗯，对，昭告了，什么朋友圈也发了，然后各种什么好朋友都印知道。啊，那你那些前女友还跟你联络？现在没有了。 近期没有，这不是没了吗？我为什么说就是很没有安全感，就是不信任他，因为就是我们刚开始在一起大概3-4天，然后就是有他的一个前女友给他打电话，那个女孩好像约他来着，然后他也就是含糊不定的，然后也同意了。那个是我的前任，我跟他已经说了，我说我处对象了，但是他是在外地，然后那个他回来以后想和我见面，把话说明白。 然后我就和他出去，不都前任了，还有什么说明白的呀？就是他不相信我啊，这回处对象了，就是能稳定下来。不是，那你这到底算分手了还是没分手啊？之前那已经分手了，然后那分手了怎么还这样呢？我很好奇。就是他不，就是前任不私信，这只是第一次，然后大概就是在一个月左右的时间，然后又一个女孩给他打电话。 当时我的面，他们两个也是聊了大概半个小时左右，也是挺暧昧的。如果你真的那么肯定我，或者是说你真的想特别好的跟我走下去，为什么就是不能跟别人说，就是你跟你现在女朋友在一起？那个是朋友，这是纯属的友谊关系。朋友，朋友有去出去逛街，然后女孩就是正常牵手，然后不是那正常牵手，那我能一下子就甩开吗？ 那太不，你们俩不是男女朋友关系，你觉得他牵你手，你觉得正常吗？感觉我也很意外，就是我们都一共是四个人，属于就是两个男两女一起出去溜达去逛街，然后他就突然一下就是挽了我一下手，我当时也是挺愣的，然后我也是没有拒绝，就因为是四个人你就把你自己就定义成，不，我很好奇这种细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他后来跟我讲。 我就感觉这些事情，没有什么大不了的。我感觉我什么都可以跟他说呀，我就是不想瞒他，而且普通朋友也拉手，他也逛街，因为那阵儿那人不知道我现在有对象了，公布出来，然后人家就不联系我了。你像第三次，又有一个前任跟我那个打电话，当时他也在场，然后他也跟我说了很多，就问我现在对象处怎么样啊，对我好不好，然后工作怎么样。 问能不能结婚，我当时的面说的就这么说的，我说这个非常好，我非常喜欢，我想和他好好处对象，想结婚了，我安定下来了。
啊，前提是说了，前提是这个女孩在我们大概三个月左右的时间，你看这才多长时间呢，然后就这么多个，可能后期还会有。然后这个女孩也是，就你担心了，说我们交往了三个月，现在已经出现了三个了，是吧？对，这只是在我知道的情况下的，不知道的。而且这个女孩也不是说就是特别好意、特别善意的那种，问你们两个怎么样了，就可能会啊，她做什么的呀？然后你们两个能不能结婚呢？啊，就是可能在问自己还有没有，还有没有余地？哎，他是特有魅力的男人吗？就听起来好像这是一大情圣，是吧？其实，主要就是他可能处理感情问题就是太拖泥带水了，不太能表明自己的态度。像那些前任的电话什么都是没有，有些要求删他删了吗？没有，没有删。我有一次我跟他说，我说那个，哎，你以前女朋友都长什么样啊？因为比较好奇嘛，我就是那么一问其实。然后他就把手机拿出来了，特别认真把以前前任照片都给我翻着看。你看了多少女生的照片？当时大概五六个吧。我就感觉没什么嘛，啊，那朋友圈那个微信什么的，我感觉如果要是真想联系的话，我把他们任何方式删了，我想找他们我一样能找他们，啊，换句话说也是他们想找我一样能找到我，啊，我感觉没必要。就是你是认为过去的这个情感经历没有影响到你们现在？对，不会影响。但是女生会觉得说，你看你跟他们前面就处理得拖拖沓沓的，对，我很担心。是，女生是对未来有恐惧，对不对？是。那在你们这个接触的过程当中，除了前任给你带来困扰和不安全感，还有其他的吗？还有就是他特别花心，他喜欢看美女。有一次，印象特别深刻，就是我们两个就有一些吵。那这个时候我们两个在那个三楼，然后二楼的时候就有一个女孩就那样直着过去了，然后她越过我就这样看了好几次。就在你们俩争吵的时候，一个美女出现，她马上就看美女。是，然后我就特别生气，然后我就打了她一下。当时是比较情绪比较激动，杨伟是一生气就这么一回头，我就看。那是一回头吗？那确实是这么一撞头，就看见二楼有一个就是挺瘦溜的女孩就从那下面走过去了哈，然后我就看两眼。然后他就老使劲了，给我后背一下子就是非常疼，那所有周围人都看我俩。啊，那当时看到美女的时候心情一下就好了吧？就当时也是在挺激动啊，然后看到挺激动，那是更激动了是吧？我因为我俩那比较激动，就是生气吵架嘛，比较激动。他是因为没有看到那个女孩脸，你知道吗？就是，哎，就穿这么暴露，我看那只是背影，正脸我也没看见。身材这么好，就是应该长什么样，然后就特别着急，就是看，就是看不见。哦，还没看见是吧？就没看到正脸。哎呀，那是要崩溃是吧？是，就是我现在也已经，就是都已经了解他到什么程度。就是假如说前面过来一堆女孩，我就会知道就是他喜欢什么样的，然后我就在心里想，哎，他一会儿一定会看那个，然后他就会，真是这样。哦，你都这么了解他了？是的，啊，我已经改变很多了。和他在一起，我只是看一眼，以前那都这就看要比较习惯的，这就上去要联系方式了。啊，哦，就上去就要啊？对啊，所以说我为他已经改变很多了，我感觉现在挺好的。啊，他总是在用以前的那个态度，然后来面对我。其实以前他是不正常的状态。哎，那你是怎么认识他的呀？在一个朋友聚会上，我们在一起吃饭，然后他给我第一种印象就是特别的稳重，也能让我安定下来的感觉。啊，然后我就要了电话。啊，对，我就管他要联系方式，然后就加上了。生活里他关心你吗？不关心，他其实挺冷漠的。我觉得他今天上台以后说的话，就是比我们俩在一起说的话都要多。我就希望我们两个有矛盾，然后就是能够正面沟通一下。嗯，但是他不会，一直都是我在叽里呱啦在说，然后他就哦。那我就感觉我嘴是比较笨的那种，不会太说，太会关心，太会就是哄女孩那种。不不，你不会哄女孩，为什么有那么多前任啊？你的魅力到底在哪儿？这我就感觉也没有什么魅力啊，那就唠唠嗑，然后也许可能就是印象稍微好点，有点新鲜感就在一起了。哦，那你对他没新鲜感了？有啊，这不想结婚了吗？啊，这但是那你为什么不跟他唠嗑呢？你不是聊聊天吗？就是，对不对？我有时候工作压力特别大，真的特别大，就是压力有时候都已经上百。不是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我是做餐饮的。压力大也不至于不说话呀。每次就是只要是我一回家，然后基本就消失了。打电话他也没有时间理你，然后发微信呢，发消息基本上也就是半个小时，一个小时左右能回复你一下，基本上就是这样。哦，比较冷是吧？是。为啥？因为那一阵子工作比较忙，然后我回到家里就是想一个人静一静，玩会儿就是打打游戏，
自己人打游戏，就感觉那个时候特别放松，特别的就是什么也不用想。哦，太累打游戏是吧？那你娶她干嘛呢？现在已经好了，现在回家不怎么玩了。你现在是想结婚了？对，是真想结婚了，真想了。他在3个月的时候就跟我说，我想要领证，想要结婚。啊，我觉得太快了。就是他还活在就是不相信男人的就是那种感觉，因为他也被伤过，被伤害过。啊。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已经分开大概1年了。啊。嗯，然后就是前男友，我很挺专一的，然后最后被背叛了，然后就觉得挺伤心，就有这个阴影，再加上他之前就还是这么个情况，然后就很没有安全感。哎，这个女生是不是追的人其实也挺多呀？多。那你是因为她追的人多，所以你要娶她是吧？我就是怕她离开我，害怕失去。心真定了哈？真定了，一心一意就是她了。对。我觉得没有。就非你不娶了。以前的前任都没她好看是吗？长得都不错呀，就是对呀、啊。那这个为什么一定要娶呢？而且这么着急，给我的感觉和别人不一样，就是他能让我安定下来的那种感觉。他能让你觉得是个港湾是吧？嗯，我真的是非常喜欢他，嗯，就是想跟他在一起，就是想在一起。女生说我怕，男生说我急，你们看看怎么办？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想问一下男孩。现在你对面的这个漂亮姑娘，你觉得能让你安定，那你能给人家什么呢？我可以给她我所能给她的一切，就是我可以一心一意，不可能再和其他任何女人有关联。不可能吗？真不可能了，因为我定下来心了，我感觉我真的定下来心了，就是想把她娶了然后结婚。那为什么你平时在家里不跟人家说话呢？因为我有我的生意我要打理，第一次做买卖特别的累，压力特别大。了解。就是有时候想静一静，自己一个人好好休息休息，静静心。在我内心，我觉得花心这个病基本上是很难治得好的，无论是男孩还是女孩，你们自己心里要有个数。那反过来再说，女孩想吃梨子就别怕酸，喜欢榴莲呢就别嫌它臭。你选择他的时候，你就已经知道他是一个花心的男孩，选完之后呢，你还想把他当成一个很专情的男人的标准去衡量他，这个是有点难为他了。因为在我看来，花心这个病真的很难治。难治，我对症下药了，这个药你对症下药。女孩就是你的药。嗯。女孩，你觉得你是他的药吗？不知道。到现在为止你也没有信心对吧？所以我给你的答案就是我的个人的感受，在两个人交往过程当中，只要发现对方的身上哪怕有一丁点瑕疵，那个瑕疵是自己穷其一生的努力都没有办法容忍的，对不起，就不要跟他想谈婚论嫁这件事情，直到他把这个瑕疵这个毛病改掉为止，而且还要加以时的去检验，好吗？谢谢。好。其实在解决你们两个人的问题，最主要的我觉得决定因素不在于你，而在于你。你是有过感情的创伤的，你也知道他曾经的过去是怎么样的，那你要问问自己有没有能力，或者说你有没有足够的魅力让他成为你的伴侣，终身伴侣。我觉得根据你们现在的描述来说可能还不是。为什么？拿一个细节来说，就是如果说他看美女是一种习惯性的话可以，因为以前他是这么一个人，你也知道他是这样的，但是当你们吵架这么投入的时候，突然他会被另外一个风景去吸引，我觉得这转换有点太快。也就是说连吵架都不投入，那在感情上呢怎么可能投入？而他呢，我相信他现在认为自己可以跟你结婚，就是他现在认为的，他不是一个坏男孩，他只是认为自己现在就是全身心投入，就是觉得应该跟你结婚了。但是你可能要考虑清楚，心安定下来应在行为上呢就会有所表示，再多的前任其实都是浮云，他不会再理会，刻意的保持距离，甚至在街面上看到美女其实看看就过，没有走心。所以呢看他表现吧。好，谢谢。很多人都想不通为什么这样一个男生会有这么大的魅力，他的确是有魅力的，
他的魅力在于什么地方呢？他跟我们平常所描述的浪子是不一样的。有一些花心男，你一眼就能看得出来，他不一样，他依然有少男的羞涩。虽然他的经历很复杂，但依然看着很简单，甚至这种简单还有一点怯怯懦懦，激发了你的母性。所以说啊，是你的外表骗过了别人。你承不承认，你以前女友至少有一半比她漂亮？她只是很普通的一个，但为什么你会喜欢普通的一个？因为你激发了她的母性，你所使的温柔的港湾，恰恰是她能够给你母性的关怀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你所说的安定的感觉。浪子能不能回头，我相信，但浪子回头也要分类，有些是头回心不回，有些是心回头不回。他是属于心想回，但现在差一点的力气。我认为他以前是花心的，并且他以前是不懂爱情的，他现在想要回头，想要懂爱情，但他无能为力。比如说第一点，不忍心，就比如说有些女生挽他的胳膊，他抹不开面子，甩不开别人的手。前任找他，他内心耗不开面子，又或者是觉得我好像那么无情，倒不像一个男人，这种惯性使得他有了那些行为。经常有女粉丝跟我拍照的时候会挽着我的左手，我一般会脸上面无表情地说，不要挽着，结了婚的人不方便。我在第一次说这句话的时候觉得我自己也挺无情的，但是这种无情恰恰是你自己应该有的态度，你就应该这样去做。等什么时候呢，你的前任和喜欢你的人跟你发生一些亲密的肢体接触的时候，你可以非常无情地跟他说不要这样。这样的做法是基于对我爱的人的尊重，你要学会这样去做。还有第二，他不知道作为一个男朋友或者是一个丈夫的本分是什么，这需要你教他。他刚才说他有压力，对吧？我认为他的压力来自于两种，一种压力是工作的压力，还有一种压力其实是来源于你的压力，就是他想专注的投入，但是自己内心又有原来的那种花心的冲动，他又害怕失去你，甚至有的时候害怕你不高兴，对吧？但你又不知道怎么做才能够让你放心。如果你觉得你真的有这样的能力和耐心去引导他，那你就继续爱下去。但如果万一你的引导是不起作用的，他始终无法彻底的回头，那你要为此而承担时间的成本。但是爱一个人怎么可能没有成本，都有成本，所以看你怎么自己来衡量，对不对？恋爱有风险，结婚需谨慎，两位请考虑好。我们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。我希望以后你相信我，反正在我最低谷的时候你会在我身边，我就很开心。希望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一定会给你个未来。刚开始跟你在一起，其实我很清楚你是什么样的人。我觉得如果真心喜欢一个人，就是付出再多觉得都是值得，但是有的时候你的冷漠会让我觉得很辛苦，特别累。我现在也不知道跟你在一起还能坚持多久。你要相信我，不会有错的。男生你注意这段话啊，现在看来女生更在乎的并不是你过往的情史，而是你在跟她现在的交往过程当中让她感觉不到你的爱和温暖。好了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，谢谢你们。来，请关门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、爱奇艺、乐视视频、PPTV 聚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。请开门，请开门。说爱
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一定会改。我知道我以前犯过很多错，但我为你，我一定会改。你一定会看见我的努力，相信我吧。我觉得你应该跪着。过来过来，别着急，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啊。好可爱啊！哎，叔叔拿戒指，谢谢。哎，谢谢。嗯，好嘞。来，感谢伊贝诗纯的爱，放心爱伊贝诗纯净面膜提供的奖品赞助，来见证属于这一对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谢谢你相信了我，我一定会做到一个男人该尽的所有责任，一定会给你一个家，相信我吧。我愿意继续相信你。谢谢两位啊，好好对这女孩，好好相爱啊！谢谢你们，谢老师，请回啊。希望他们幸福吧，希望每一个漂泊的心找到属于自己的港湾。